边看着直播，一边看超女。各位观众，辛苦了，哎，这个多看一看，然后宣传宣传，帮帮忙，给大家磕一个。这个可以充会员的包，会员啊，小票买多什么？然后呢，给你们发表情包了。扎静渊，静渊很疼的那场，真的太好笑了，很佩服网友们的脑洞。现在想想，我当时应该体会到，我看到了最近有网友在讨论，居然说那场戏是徐凯和容嬷嬷的梦幻联动，到了被容嬷嬷支配的恐惧了吧？李泽峰 ，sorry， 你把我答案给我念了，那是我的答案，那是你的问题，那是你的答案。我要解释一下，当时开始第一是有被吐槽那个说白雪要这一组，因为我们一天的戏不光只是那一场，可能我们那一场马上下一个进度，然后是那个时候胖，但是有些时候是穿着威亚衣在里面的，知道吗？我现在是瘦了一点，看我腰，对不对？进度我就要飞，所以我穿的威亚衣，因为穿脱很麻烦，所以我就不穿了。出戏的处理方法。直到他遇到了上古他，所以他在上古面前，就是很想他，很反差，包括他的哭声那些，当时也想了，就是，但是，对吧？真实的状态，大家想的就是。欢欢，欢欢。没了就换换了，对吧？啊，吴冠军他们在监狱里，能见到我师傅。他这么看着我，感觉要杀了。他拿了这把扇子，硬对，对，这样我看。在下告辞。别学群里走，在下告辞。子涵，我的风扇，来，还能有啊？